我们属于是灵机，灵机就好像一条灵附在你的身体上。但它不是直接投进来，投进来的时候你脑子一定空白的。七分的人，三分的神，神明会带着你走你该走的路，然后做你该做的事情。主子灵官好性感，三座美军叫起来，好天地盘顺一命。采取阵法步伐有模有样，一副威风凛凛的姿态。这名身穿白衣的男子名叫黄兴浩，人称万华庙会哥。浓眉大眼，皮肤白皙，黄兴浩更被封为台湾最帅男机童，知名度更漂洋过海，红到大陆去。古装扮相英气逼人，其实黄兴浩是一名职业演员，在两岸都有不少戏剧作品。今天这件事情，谢谢你啊。那有什么，我知道你工作忙，好雨也逃，其实我能帮上忙我挺开心的。平时当演员替各种角色代言，下了戏的黄兴浩没有闲着，还要不定期帮神明服务。他说有今天的小小成就，除了自身努力之外，冥冥中都有神明在加持。我很想拍这个片的时候，我也跟他们求，就我觉得这个剧本很好啊，然后什么什么的，就会跟他们讲一下，然后说哎呀，王牧元君，你一定要保佑我能够接到这个戏啊，什么什么的。那妈妈都很疼小孩嘛，基本上都会帮助我达到我想要的结果，只要我乖乖听话的话。真的是靠神的力量让星运大开吗？黄兴浩说，本来跟大陆的剧组人员聊到宗教，他们都不以为然，但有些事情一发生就由不得众人不信。那时候演的是白玉堂，都会在山里面去打一些武就对武招嘛，然后在里面拍，当天拍戏又特别不顺，就例如说有其他的替身啊，还是武行的人就受伤了。据说当时不止多名替身受伤，就连摄影机都挂点了，怎么回事？当时我就觉得这件事情不太对，因为我当时去的感觉不太对，我跟剧组说你把香拿来我秉一秉，香一点完之后机器什么都好了。